3个之后，我们只要按 evaluate or result， 它就可以算出来。那如果内序不想看的话，它这边 Edge 这边可以让它用这个没有内序的一个状态来呈现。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动画，各位可以看一下，就是下压之后它的车架的一个位的一个变形的状态。哦，那还有就是它的一个应变，还有应力的一个状态，这边就可以算出来。OK。我再补充一下，就是这边我们算完了，我们是用外部的。那我看一下我先切。我教一下各位哦，就是如果你这边算完之后啊，你可以把它压缩。但是在压缩之前，你必须要存档，然后再做压缩。然后我们先示范一下。假设我存档完了，那我要怎么样把它压缩成一个封包？我在 File 这边，它就会有一个 Archive， 然后这个东西就是你可以是看你命名。比如说它是第2个静态的一个车架，然后它压缩起来，它就是点 WBPD 这个档案，然后你可以连结果都一起压缩，也可以不用，就是看你要不要这个结果档，连结果档如果你连结果档的话，它这个档案就会比较大一点。好，那这样压缩完之后呢，我们比如说我们离开了，那我们再重新。怎么样导入这个专案？你可以把那个压缩档，它压缩完之后呢，它就会是类似像，它会类似像这样一个档案，400多 MB， 然后压缩成一个封包，压缩成一个封包。那我们要怎么把它导进来呢？就是在这个打开 ASYS。有一个 Workbench， 然后在 File 这边，我们可以把它打开 Open， 然后在这个桌面的位置。Day to State Frame 这个东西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封包把它打开。它这个档案的类型呢，它是点 WBPD，RIP 就是有压缩的这个，打开。然后你可能要再存一下档案，比如说3个，它就会把你全部的设定结果都把它还原在这个上面。这是一个方法，各位也可以学一下。那因为我先前有做好一个封包，我们把它打开来看一下。先前的封包是 static， 对。那比如说我也是要存一下档，那就是变成是第2个。各位可以看一下就是各位看一下，就是这个是我在公司做的，就是我在 Connection 这边，我有设2个 content， 因为刚才算不太出来，我觉得怪怪的，因为像我这边是已经有做，那它其实有算出来，各位可以看一下，
其实它是有算出来的。对，那这边提供给各位再看一下哦，就这个模型我也有提供给各位，各位可以直接把它导进来看一下设定的部分。这个其实刚才我教各位的这个 content， 这个也是可以算出来的。然后各位可以看一下边界条件，也是给它负50牛顿，负50牛顿在这边。啊，这个的确是有算出来的结果，各位可以看一下。好，那了解，因为时间的关系，反正这样的做法是对的，那各位可以参照课后再来练习一下这样子。那我也提供这个公包给各位，就之后回去可以把它打开看一下我的设定，大概就知道怎么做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来做一下这个刚才我们有提到的这个病 cantilever 病的一个共振频率哦。当然你可以去学那些理论，然后去推导这个公式，你也可以算出来。那 CAE 有一个好处就是你也可以建 CAE 模型，然后让它去算。我用 CAE 的方法，那我教各位来做一下这个病。那我们模态分析，我们就拉一个 model。这边的话，我就直接演示一遍给各位看。然后在这边的话，我们举按右键，我们可以打开 Space Plan。Space Plan 这一套软体，这一套软体是 ANSYS 的一个前处理的一个软体，我们把它打开。那接下来导进来之后，我们要建这个病，我们就是目的是要建这个很简单的一个正方形的一个病。那我一端让它居数，找出它的一个共振频率。那接下来我们就是在这个Sketch 这边呢，我们去画一个正方形。然后这个正方形就是让它是10乘10的一个厚度，把它放开。然后接下来我们去拉一个300，在这个 design 这边呢，它会有一个布偶，然后去拉它，拉这边我们就直接 P 300，那这样我们就建好了。建好之后，我们就把它离开。离开之后呢，我们就给它 update 一下。然后我们顺便看一下，就是你看一下它的 engineering data， 就是我们是用结构钢这个材料，所以它的杨氏系数是21的11次方 Pascal， 就是2000000 MPa。所以在我们的讲义这边它是20000一直。I 的话就是面积惯性距就是12分之 BH 3次方，所以算出来是833.33，然后密度是7.85乘以10的负7，7.85乘以10的负7，各位可以看一下，7.85乘以10的负7，因为它是要再乘以那个截面积100，那出来是这样的一个结果。那当然还是要看单位，这边的话我就是把它变成吨，mm的第3次方。它是7.85乘以10的负6，但是你再乘以100，就变成7.85乘以10的负4这样子。乘以A 乘以 density， 那但是它的单位应该是，这应该是吨，7.85乘以10的负9，然后再乘以100，所以是7.85乘以10的负7，这样子，7.85乘以10的负7。
这样没错。然后长度是300，那这个是公式解，公式解就是带这个公式，带进去。然后我们做 CA 分析，我们来验证一下，验证一下。那我们先确认一下，它在这个几这边，它看它的材料，我们的材料是用结构钢，就是有塞正确的。那我们先确认一下长度对不对？它这边有一个 select information， 那我们可以去选择这个长度看它这边是不是10 mm， 这样没错。那长度是不是300？确认一下，300，没错。那接下来就 mesh 的部分，它也帮你切好，但是这个有点粗糙，我再让它切细一点。那我们就是主要是由 sizing 去控制 sizing。sizing， 它这边有一个重点，就是你要选80，你这边 select mode 要先选到80，然后你的音色才会有 sizing 跑出来。那这个 sizing 的话，就是我们让它选择一个实体，然后选进来 ，element size 我让它5 mm， 然后按 update， 它就会去切它的 mesh， 它这样就比较细致一点。那接下来模态分析，我们设定上就是第一个就是设拘束条件，一边把它固定。那这样就是有像 cantilever beam 的一个状态，就是一边拘束，那一边是 free 的。那接下来我们就是只要给它，比如说我们要选，让它算6个模态，让它算前6个就好，然后按右键收，它就会求解。所以模态分析其实很简单，它的操作流程蛮简单的。OK， 那它这样就解完了。那我们就可以看一下它是前3个共振比，因为它这个就是正负了，我们6个把它截取出来给各位看一下。然后它这边可以 evaluate， 然后这个东西它预设是这个名称，如果你要让它有显示模态，你可以 retain backslash 点进去，它这边就会有 mode 1、mode 2、mode 3。那 mode 1跟 mode 2，各位可以看一下，就是一个往上，一个往下翘，所以它是对称的，所以这2个的频率会一模一样。那各位可以看一下哦，90.71，哦，90.71，其实差不多，公式解是90.19，你算出来是90.7。当然你 mesh 越细。像我在公司 mesh 的就更细，各位可以看一下，这个 mesh 更细，所以它算出来就会mesh 越细的话，就会越接近公式解，公式的一个解。也就是说 mesh 的 size 越小的话，越收敛性越好，越收敛到公式的一个 closed form 的一个 solution。那这边就给各位参考，你看一下正形，正形也是对的，你看它是往上翘，这是一阶，然后。第二个 mode 呢，它是第2阶，它一个是往上，一个是往下，这是对称，所以它是同一个。然后接下来这一个的话，就是一个是往下，一个是往上，但是是2阶，所以它跟这个公式其实都是很类似的。那它就567嘛，567，但是我们算出来的是560，所以差不多，其实是差不多的。然后第3个 mode 是1570，然后是3阶。各位可以看一下，1570差不多，其实蛮接近的。所以
CAE 分析其实蛮不错，就是你也可以用 CAE 来帮你解决工程的一些问题。你也不一定要用数学推导，你用 CAE 来做你的配。好，那今天最后就是我们要做车架的一个振动分析。其实振动分析它的这个设定流程很简单，它就是主要还是你前处理模型要做好。那你这个模型做好之后呢，你只要把 model 这个模型导进来，那你就可以去算它的一个共振频率。那共振频率完之后，你只要再把这个正弦振动，比如说我们一般车下都会有一些测试条件嘛，比如说它有一个扫频范围360到600，然后3G 的一个正弦振动的一个加速度，那你只要再导入这个 harmonic response， 再把它导进来，然后再加拘束条件跟边界条件，那主要还是要设定它的一个扫频范围，还有这个阻尼，还有加速度，那就可以算这个结果。大概是最后一个练习题是这样子。那我们来看一下怎么做。下一次上课我会完整的从几何开始带大家弄一遍。那我这边先给各位一个大概的一个做法的一个流程给各位看，因为我这边有做好一个档案，各位可以到时候可以先读进去看一下。这个 model frame data 这个，那我们先做一个存档。它主要呢，它就是你必须要有刚才车架建好的模型，然后你把它导到这个模态分析这边。它模态分析，当它算完模态之后呢，它就可以做 harmonic response 的一个分析。对，然后这个模型我们先把它打开，看我们设定是怎么设的。好，我大概给各位看一下，就今天课程就先到这边。那各位可以看一下它的做法流程，就是你模态，你先要有这个模型，刚才我们建好的那个模型，然后你让它去做模态分析。模态分析的话有几个重点，一个是你需要提取几个模态，然后再者就是你的拘束条件，是让它这两端，我们现在拘束是这两端拘束，换一个边界条件来做分开。那这个拘束完之后，它就可以算出它的模态。那利用这些模态去做模态叠加，就是做扫频分析。那扫频分析我们这边要先设定一下它的一个扫频范围，就是360到600。这个题目是这样的一个扫频范围。设定完之后，我们要设定阻尼的部分。阻尼的话，它是在这个 entry 这边，那这边可以设一个阻尼。一般车架的阻尼都是设0%，0.02。那设完之后，我们只要给它加速度，这个加速度就是换算起来是3G，1G 是9810，所以9810乘以3就是29340，这样，然后是沿着 力转向的一个扫频，它算出来它就可以算它的一个比例。那下一次上课我们先带大家整个流程再走一遍，下一次的课程就是这一个部分再加这个就是车架的一个疲劳分析，就整个完整的课程就下一次我就会整个都把它带到这样子。对，那今天就谢谢各位同学。